这几天门诊病人数量显著回升了，急诊儿科也偶尔见排队的现象，很多家长都特别纠结要不要带孩子来医院。姚医生建议家长朋友们，如果明确14天内没有接触过疫区来的人，而且体温在38度5以下，就首先给孩子多喝点温水，注意规律睡眠和饮食。其实绝大部分孩子都是普通流感，一般3天左右就明显减轻或者恢复了。如果孩子发热超过38度5，则可使用一些退烧药，如布洛芬；拉肚子可以使用蒙脱石散等止泻。孩子如果鼻塞流鼻涕，可以自己配一点盐水进行冲洗，再用湿的温热毛巾盖在孩子的鼻子上，让他呼吸，注意不要太厚了。如果孩子出现轻度的咳嗽、有痰，则使用一些清咽利喉的药物。如果出现呕吐，则停止或减少半天或1天的饮食饮水，尽可能鼓励孩子通便，下通则上止。如果出现咳嗽加重、呼吸困难或者3天还不退烧的话，就要来医院就诊了。孩子发烧时要给他戴上口罩，避免传染给家人，然后出现互相传播、反复的感染，拉长恢复时间。姚大夫在这里再次和大家强调，目前虽然多地已经调低了公共安全等级，但并不代表没有了危险。保护好自己，就是为了更好的保护家人。